刘导奇，那我们今天就来上我们的超人猫大战猫侠啦。那今天的话，我们再来继续打我们的那个功夫北北。我那个功夫北北真的有点凶狠啊，所以我们这边的话，尽可能看一下有没有一些就是比较好用的一些猫猫，我们就直接来大打一波功夫北北了。不然真的应该是会被他弄死。我们来用一下皮卡丘好了，感觉皮卡丘应该比较好一点点吧。再 Let's go。这个修炼道场是真的还蛮要求的啦，好不好？我们来看一下究竟有没有办法。而且打到后面的话，基本上还有另外一个那个谁啊，就是那个猫咪仙人会过来，就是拉里拉勒哦，所以超级恐怖的。所以我们现在尽可能看一下有没有办法先撑住，撑到一半的时候还有另外一个超麻烦的哦。然后这个功夫北北真的是会到各种就是到处乱飞乱打，所以也不是说那么简单哦。我们要尽可能就是跟他就是离远一点点，会应该会比较好一点点。然后他离开画面之后，好像。都是会有一个那个下坠梯的环节啊，哈！我们这边要加油加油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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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剩一半剩一半剩一半，那个就要来了哦，猫仙人啊，猫仙人就会直接飞出来，超麻烦。来开电开电，感觉目前来说用皮卡丘好像还行哦，来了来了，那个超级恐怖猫仙人，我们先离远一点点。哎呦，吼，啊速度更快啦，救命，好恐怖！哎呀！救命！哎呀，他不是下坠梯，他是滑步梯。哎呦，来了，下坠来了哦！开电，开电，开电！快快快快快快！哇哇哇！这个血损的超级无敌快了！哇，完了，预测错误，他应该要来个下坠梯了吧？没有没有没有，他到底要飞去哪里？我靠！那真的是功夫北北，我的天哪，好强哦！我的天啊！太神了吧这个角色，傻眼。但是我觉得皮卡丘好像还蛮行的，不然玩一下那个好了，玩一下那个钢铁的看看好了。钢铁的好像，因为钢铁可以就是承受比较多下攻击啦，来试试看。我们只能这样继续努力了，看一下哪一只比较不容易挂掉哦。来了来了，你摄影加80就来跟我打，他有12滴血啊，我们只要不要被打到12下就 OK 了。然后我们还有这个。往天上，哎、欸，但是我觉得这只其实，因为它没办法回血啊，所以好像也不是说那么的 OK、欸。因为如果我们没有办法，就是那个就很惨。但是我们有这个无人机啦，哦，我只剩下7下了，而且我连那个谁啊，猫咪仙人都还没看到，我就只剩下完了完了完了。哎、欸，好像也是蛮难的、欸，而且他这样各种飞来飞去，他很容易就直接打到我了，你知道吗？哇哇哇哇，哎、欸！但是刚刚那个我们已经打到他一半血了，但是猫咪仙人还没来、欸、所以我们是只要努力更快的，就是在那个时间之内把他给打死，好像就不会遇到猫咪仙人吗？来看看，吼，修炼道场功夫北北真的是有够要求，我的天啊！来来来，我赌你不会暴击，太好笑了吧？来来来来来，弄死弄死！哎呦，先走先走先走，远一点远一点，开喷！啊！完了！救命！哎呦！无人机，无人机！喷一下！我觉得我们现在目前来说，就是尽量赶快用多一点那个飞弹去打它，好像就还蛮行。这一次应该 OK。快快，飞弹狂炸！完了！哇哇哇哇哇哇哇！哎、欸，但是他这哇完了完了，我觉得这个真的不是很好，因为我们现在只要就他很容易就打到我，我真的没办法回血，好像不行哎、欸。虽然机械猫这边可以挡12下，而且攻击3好像也蛮高的，但是好像不太行。好，这个要换掉了，好难啊！这不过也才3星还是2星而已，我们就打成这样子了，腰了个修。看一下哦，有没有一些威力比较强大啦、啊？忘记了耶，哈密瓜吗？还是哪一个？皮卡丘我觉得刚刚应该还算不错，扎瓦鲁斗吗？来试试看扎瓦鲁斗好了，好不好？傻瓜鲁斗至少有一个暂停可以做一波使用。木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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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，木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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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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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傻瓜鲁斗，好。哦，还是好难，还是哇，好难哎、欸！腰了个修啊！不行啊，太难啦！哇，我觉得目前来说，前面的那个猫侠跟我们那个恶魔族猩猩真的是不是什么那个哎、欸，不是什么难事。哇，太难了吧这个？想一下哦，
不然可能还是用这一只吧，这只的回血效果是最好的。要不然待会来试试看那个天使的，好扯哦！这功夫北北到底是发什么神经啊？哎呦，哎屁啦！他怎么可以就是这么轻易就直接飞到我旁边？而且我们连那个忍者帽也超麻烦的，因为他会那边射那个飞镖。哦，也完了，完蛋啦！救命！救命！哎呦喂啊！走，回血回血，这个我记得好像它会增加那个回血量，对不对？还是什么？它消失不见了，滚，往旁边走。哎呀，看，又飞出来，滚！滚！哇哇哇哇哇！哎呀，什么时候会发生那个气功波？有人放龟啊！会揍人还会气功波啊？走走走，你们两个都给我往旁边去，咬了个熊嘞！太扯了啦，白痴哦，啊功夫北北嘞，干哦，好难哦，我天，我想一下哦，那这边的话大概也只能用个天使了吧，天使在哪里？这个吧，天使走起，拜托了拜托了，再没办法就没办法了，想一下哦，撞撞撞撞撞起来，嘿嘿嘿嘿，至少没有这个复活护盾。哇塞，老伯老伯太神了！哎呀，这个应该是可以抵挡护盾的。他回血速度好像也蛮快的。是什么无敌护盾吗？好像是哎。好了，我们就用这个方法跟他耗好了。好像还行。哇，但是。我说的那个忍者猫的那个飞镖，我也是超难躲的耶！哎呦，啊猫先生来了！哎，真的，它是一定时间之后就会来了，所以我们可能要尽可能在那个时间之内，赶快把这个猫咪北北给打死，不然很麻烦啊，各位，死定啦！救命！猫先生，不要那边鸡巴！慢慢这样耗，是不是还是有机会的啊？用这个无敌，用无敌乐扛。哎、欸，天使的这只的这个回血速好像是真的还蛮快的，好像还行啊。慢慢消，慢慢消，只要能够回到100滴，我们就是最猛的。好像还行哦，这一次。拜托，一定要打赢功夫北北啊！他真的太扯啦！我的天啊！哎呀！完蛋完蛋！哎呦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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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赶快赶快！呀，快走！喂，怎么可以从天而降那边踢我？我赶快先把血量回好。我就是一直各种乱动就对了，然后赶快回血。哎，不是啊，他连那个震波都可以震到我，是不是？太夸张了，老哥！太夸张了，老哥！哇哇哇！真的，他那个震波都可以震到我哎。啊，我记得他的大招好像是可以回血，完了，哎、欸，他算是我们打最久的一次了、欸，各位，但是好难哦、喔，我的天哪、啊，愿天堂有路。目前看起来好像还是那个、欸，哎，还是我们那个，他们那个好像最猛了，对不对？看一下这个沙溢猫好了，我们刚刚那个机械的好像还是最猛的，因为他的那个攻击蛮高的。看一下沙溢，沙溢的话攻击好像蛮高的，这个伤害很高。拜托拜托拜托！哦，我对，他好像是那个大招，那个喷一大堆那个毒泡泡，用这个方法好像是有机会的。反正，在那个猫咪仙人来之前，喷烂他。啊！拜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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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他的第一个技能好像是加速，是不是？喷烂喷烂！有，加油加油！啊！好，那我们刚刚用的是我们这边的这个超高攻击的这一只，我觉得目前来说好像也蛮有戏的，只是我们就是要在那之前尽量就是不要被打死就对了哦，拜托、哦。可是他的血量也很低啊，只有80滴血，然后他的那个一技能好像是加速，是不是加速弹？对，所以我们要用这个方法要喷他。我靠，刚刚吃到他气功波了，就是我们要用就是 S2 的那个技能去喷他。好像会比较好一点点，但我们现在基本上加速还加的蛮好了。喷，有多喷到了，加油加油加油！
用这个方法继续撑住。拜托了，救命！哎，蛇，可以，那小蛮多，哦呦，他怎么一直在追着我啊？老哥，别再搞了，快点，往旁边走，喷！有啊，哎，快点，有机会！功夫北北史上最有机会一次，他怎么变大只啦？他是不是变大只了，各位？他是不是变大只啊？救命啊！